大家赶紧走，不要东西了，赶紧跑，快走！各部门注意，各部门注意，今天不拍了，不拍了啊！收工、啊，收工了。周队，老张一家在山里，你知不知道他们去哪儿了？在龙潭沟。龙潭沟啊,啊来来！龙潭沟就在羊角沟旁边。老马，你这样啊，你继续疏散村民，一定要快，火势现在已经很大了。呃，老张家你别管了，我带人去找。好的，好。赵队长。 你别去了，你带人撤，我去找人。你去那儿啊鲁三，你比我瘦啊！我跟你去，走，上车。那出现联系上林教官了吗？没有信号还是？ 龙哥，把对讲机给我，调到公共频道呼救。有人能听到吗？我们这遇到了山火。有人能听到吗？我们现在遭遇的山火在杨家岭附近。收到，请回答。稍后再拨。糟了，我有个朋友，正好在路山这工作，联系不上，有点着急。那个不是朋友，是师傅的女朋友。 哎呀，咱早说，刚才就应该让你先手。这风景区就在江娇林那西北边，你水路正好能找到他。西边有我们之前挖好的防火渠，而且风景区外都是防火材料的防火带，里面有水泥公路，开车怎么都能出来。现在当务之急啊，还是要找到老张那家人。 同志，嗯，我们是陆山森林消防队的。你咋来这儿了？我没解掉，遇了山火，猪口被毒死了。有人听到吗？请回答。我是陆山消防中队林路霄。什么收到。南初姐，是林教官，林教官。收到，回答，收到，回答。林路霄，我是南初，收到，请回答。南初，你们在哪儿？ 上，正在晚路上外撤离。好，我们现在沿着出警区的路移至开，千万不要停车。好，但是现在火势在蔓延，我们。南处南处能听到吗？南处，出南处南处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南处，南处出,出什么事了南处南处出什么事了南处南处能听到吗？ 立马收、啊、到。到有没有人受伤？车还能开吗？没事，东哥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西姑<过>，怎么我的腿好像动不了了？好疼。西姑、啊。哎哎 谢公，谢过，你怎么样？我的腿好,、啊、好像动不了了，慢点，慢点。行吗？行，动不了了。啊、不行，你们别管我了，你们先走吧。你说什么呢？我们怎么可能会抛下你？我得背你，快。啊、慢点，慢点。会也人受伤了。 师傅受伤了，我们的车开不了了，我们现在只能步行。告诉我你们现在的具体位置。我们在我们在烽火区的公路上，离区还有十公里。南初，你听我说，现在风在往北面吹，你们不能走公路。你们下小路，往西边走一段，会发现我们挖好的防火渠，过了防火渠之后就安全了。 明白吗？把衣服打湿，捂在口鼻上，忍住，多带些水。必要的时候，把水浇到身上降温。一定不要顺着风跑，一定不要往山上走，明白吗？收到，请回答。不要往山上走，要往山下跑。火势蔓延的比人快，躲避不及时，要找没有可燃物的平均为你比。<coughs> 不要选择低洼坑洞，因为会积累尘烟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这两年看了很多关于森林消防的书。林队长，你现在在哪？我现在还在往山里面走，我们要寻找几个失联的老乡。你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答应你，我会在安全的地方等你。你保证。 我保证，我们得走了，一定注意安全，保持联系。指导员，你先带这两位同志回去，然后去接女朋友，啊，哪儿人是，你带他们出去，我进去找失联人员。你别啰嗦了，老赵。现在的火势，路上的路只有你认识，只有你能把他们带出去。 你听话，这能活着一个是一个。好，你打赢我，一定平平安安的回来，一个都不能少。平平安安的，嗯、快走吧，走，快，嗯、快走。嗯 阿灯，我们进去救人。走。 记住，二班，赶紧过来支援！ 出现了信号点，你的防线已经坚守不住了，指挥部要求咱们立即撤离。所有人注意，下令！快走，不行，走。老张，你们在哪儿？老张。 我什么时候来在这儿呢。我脱！毛巾，来毛巾，哎，呀你嘴，捂住嘴，别别别，别捂住嘴，哎，老爷子，你干，哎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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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应该快到了，但是现在周围好热，感觉温度又升上来了。现在火势蔓延的很快，一定要赶在大火之前越过防火带，知道吗？路上多喝水，千万不要脱水。好，你那边怎么样？我已经找到人，在往外走了，放心吧。你记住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一定会平平安安的回来。 我答应你，等着我。等会儿，火烧过去了，前面路通不了了。师傅，可只有前面的路才能到小溪边上啊。过不去了，我们从后面绕，走走，是是，走。

那么现在，周边市区的消防队也已经赶到现场来做支援。根据我们了解到的情况呢，到目前为止，一共已经有二十四支消防队奔赴了路山火场。爸，要不打个电话吧？爸，爸很，很火灭了再文平安、啊。<noise> 在这儿切断这儿的火源。呼叫全值，呼叫全值，请讲。又有个点失守了，第二道防线也挺不住了。收到，准备启动第三院。是。 是孟国红，为了阻断这场山火，我们准备了三道防线。由于情况恶劣，风向的变化，我们第一道、第二道防线已经失守了。大家面对的是最后一道防线，战友们，我们的面前是山火。 我们的背后是万家灯火，我们大家生在这里，长在这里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园。我们的背后是妻儿老小，是亲朋挚爱，我们没有退路，没有选择，我们必须抢出一条两公里长。 六十米宽的隔离带，今天就是天王老子，也休想从我们的面前跨过去！战友们，能做到吗？能！华明路站集合，福建山中队集合，幸运路站集合，彭家桥谢谢大家，谢谢啦！目标山火前线，出发！ 对不起，金哥，是我耽误你了。你，你要是真想道歉的话，等我出去再说啊。再坚持一会儿，马上就到了。来快来，俘们到哪了？我们刚刚穿过了风景区西边的野鸡谷。 现在进入了一片林子里，正在往西走。好，过了这片树林，你们上大柳树搭的防火带了。林路香，林路香，林路香，南初，南初，南初，能收到吗？林路香，怎么了？林路香，南初，南初，走。 摄像机没信号了，继续往前走。走，老林，再快一点！走，快，别回头，快，小心脚队。 大姐，好像晕转过来了。我们到底走的对不对？一定没错，快走！快快走！快！哎。哎。 西了，宗哥，你快起来！我真的不行，你你带着西瓜赶紧走。那怎么行？你别躺在这儿，快起来！西哥，宗哥，你快起来！南柱先你现在去找人救我们。不行，咱们必须一起出去。宗哥，你快起来！你腿，我去，快，没多远了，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要走到。起来，西瓜。 你走，先，张队，队长，前面被火封住了，让你出手，先保护老下安全。